艾斯摩爾的護城河被撼動了嗎？今天會來特別剖析中國大陸的 EUV 正式的出光，另闢 LDP 的光源的路線，還用氦氣來反擊日本。美日封鎖第一道防線，難道真的被突破了嗎？歡迎觀眾朋友跟我們留言一起來做互動。如果您認為大陸的 EUV 出來會撼動艾斯摩爾的話，留言寫1；如果您認為這時間還很難說，還早的話，留言寫2，跟我們一起來做討論。這場美中晶片戰現在進入了最關鍵的時刻。過去大家知道，美國聯手，不管是荷蘭或者是日本，一起去卡關中國大陸獲得 EUV， 免得中國可以持續的往5奈米、3奈米的製程去推進，卡住它的 AI 晶片戰。現在最新消息，大陸沒想到很快速的立刻有了最新突破。來自於路透社的最新報道，發現了在深圳首台的 EUV 曝光機的原型機正式的出光了，成功可以生產出13.5奈米波長的極紫外光。外界比較震撼的事情是，中國開始突破了 EUV， 現在最核心，也就是我們今天可以來特別討論的艾斯摩爾長期壟斷的技術，就是光源了。我們先來看到艾斯摩爾用了什麼技術，再來看到中國大陸又是用了什麼跟艾斯摩爾完全不同體系的一個技術。艾斯摩爾採用的是 LPP 的一個路線，利用高功率的這種雷射持續的轟擊洗滌產出 EUV 的電漿體。好，再來看到中國大陸的團隊研發出的跟艾斯摩爾完全不一樣的，它是 LDP 的技術，使用的是雷射誘導放電電漿，具備系統的體積比較小、功耗更低等等的優勢哦。這些比較細節的部分，等一下請上這個來幫我們解釋一下。其實針對這個計劃，中國大陸這一次一共是投入了400億美元的資金，打造了自主半導體鏈。那麼中國同時呢，來自於路透社的揭露，在深圳打造的這個叫做中國版本的曼哈頓半導體工程。同樣的，他另外一手是繼續的延攬具有艾斯摩爾工程背景的工程師，希望在 AI 的晶片戰上面呢追趕西方。我們先來看到中國大陸首台的這個 EUV 的原型機正式的曝光，跟艾斯摩爾走的是完全不一樣的路線。這一次真的是撕開了美國的晶片封鎖，可不可以這樣解讀？上志哥怎麼看？好，首先中国大陸能不能做出光刻機，尤其是 EUV 极紫外線光刻機，這個是全世界非常非常關注哦，它影響整個全世界的科技半導體的產業的部分的未來的發展的格局，而且甚至應该说是中美2大國的科技对抗當中最頂級的這個等同的國安機密哦。那其實這個消息怎麼會被路透社講出來呢？其實最大的關鍵，其實路透社因為這個大陸能不能做光刻機的任何的東西，特別是極紫外線，任何，因為我們知道還有光罩啊，還有什麼各式各樣的技術，那個光刻膠，所以都在掌握情報信息。結果路透社就發現說，華為竟然要在2026年的第3季有一個光刻機就出光的這個機台，要在工廠裡頭開始試做，然後來調校。是因為這個消息流出來的，路透社才知道，所以中國大陸因為這麼機密的東西是國安機密，按照道理不會講的。好，於是大家就來看，這消息真的嗎？我們都知道艾斯摩爾這個所謂的他用這個 LPP， 它就是雷射哈，就有個電漿，我們剛剛講，它來通電的這個洗滌之後小小的啦，那雷射去打擊，就是強力強悍的去打擊之後，撞擊出這個電漿產生的這個極紫外線，而且是要帶特定的波長。特定的這個奈米的這個級數一直控制，所以這個當然研發很久。好，我們現在看到中國大陸這個 LDP 技術，你覺得它是吹牛沒有？這是哈爾濱工業大學3年前的論文。就3年前論文當中已經講很清楚，說他們做法其實不一樣，因為要知道中國大陸做光刻機要繞開所有的這些歐美全部這個專利，不知道有幾百個、幾千個專利哈，所以他們的做法是，雖然是同樣是雷射。可是這裡頭，他們是把電漿這個洗當中通電，所以他們的電漿跟先前那個沒有通電的這個艾斯摩爾是不一樣。在通電當中來講，雷射等於是有點像雙向奔赴。先前我就是我打你，我硬把你打出極紫外線，那這個就是有點雷射跟這個放電的電漿雙向奔赴產生出的這個同樣
具備這個13.5奈米的這個部分的極紫外線，所以它就完全不同的理論系統，然後它的这個工藝技術要做出機器也不一樣，所以這裡頭但沒想到哇，3年內就做出來了。好，至少在這個消息當中，其實當然現在這個消息出來之後，全世界關注，很多人就說，哎呀，首先第一個你還沒有出光片嘛，出這個晶片，而且你要知道，你不是有光刻啊。我們都知道台積電它底下的那個機台載台，因為它光刻這樣吱咕吱咕，1秒鐘把它打幾千發，所以你這個機台的速度移動，還有它的穩定性、校準精度，你也還要底下這個東西，但它還沒有，不知道有沒有啦，但至少這次沒有宣布。而且現在這個很多的零件，我們都知道，這裡頭還有包括像光照的檢測、光阻劑，大陸有光阻劑對吧？但靈敏度怎麼樣？極紫外線很不同的，另外還有個木系的反射鏡。我們都知道，其實，在極紫外線光刻機裡頭，這個艾斯摩爾宣稱他們有10萬個零組件，零組件是一套一套的，可是拆成所有小的東西是70萬個，也就是說，這70萬個，如果我們等同的東西是中國大陸全部都要自己做，全部要造出來，真的不是很容易。所以現在有人說，可能是逆向工程，沒有用艾斯摩爾的，可能是用 Nikon， 或者是我們都知道 Canon。在日本也有他們的這個光刻機，所以他們的概念不一樣，因此也推論說，大陸這個 LDP 的現在如果能夠做出來最新的光刻機是怎麼樣？首先結構更簡單，第二體積更小，再來效能更大。我們知道中國大陸再難的東西，它最後都把你做得更簡單，還有白菜價，所以看起來光刻機這麼難，好像不是說大陸到底什麼時候攻克，但至少2026年的第3季，華為要把光刻技術這個部分開始上機台進行調教，那這事情是真的，所以後面今年年底下半年到明年，甚至到未來2年之內，是不是同樣中國大陸就做出光刻機？好像真的有可能啊。好，所以非常快速。今年秋天EUV 正式的上機台這比大家想象中的還要更快速。那一方面，中國大陸持續的發展它的 EUV， 大家也非常的驚訝已經立刻看到這機台。另外一方面，它還有能力去卡別人的脖子，也就是最新它已經鎖定了上游的這個材料。我們今天要來看到的是氦，因為呢最近因為世界上的2場戰事，包括在這個中東的戰事，還有俄烏戰事，所以呢，原本供給氦的2個國家，包括了卡達跟俄羅斯，他們的這個供應賣給中國大陸吃緊那中國大陸有點像是中間商他把這些氦從卡達跟俄羅斯買來之後，就出口給日本。現在呢，他決定要把這個氦氣給卡住，也就是不再出口給其他國家了。那影響到的就是立刻是日本的半導體相關的產業，因為我們知道生產 EUV 的當中的材料非常不可或缺的就是氦。它這當中可以做冷卻的技術，還有簡陋材料的一個技術，這對於日本的衝擊又有多大？乾哥怎麼看？好，對，大家可能對這個氫氣，我們現在中國對氫氣的研發不是這個很熱絡嗎？但是對氦氣大家就不太了解了。好，氦氣叫做什麼？氦氣叫做氣體晶片。為什麼？因為你在 EUV 的那個過程之中，你一定要用到氦氣來冷卻。你如果沒有用到氦氣的話，我跟你講。那個產品的良率就報銷了，所以這個是在液化天然氣的生產過程之中出來的副產品，但是它非常重要。那像這麼重要的東西，全世界產量最高的不是中國，因為稀土是中國，但氦氣不是中國。世界上產量第一的還是美國，美國是8100立方公尺，8100萬立方公尺每年。那中國只有多少？300萬立方公尺。可是中國的角色太重要了，為什麼？你要知道，中國它現在像剛才思明講的，它現在最主要的進口的那個氦氣都是從卡達跟俄羅斯進來的。結果一打仗，好了，波灣完了，卡達的這個氦氣船開不出來了，馬上就停產了。你知道停產有多嚴重？因為卡達佔有全世界產量33%，有那麼多。再來就是俄羅斯，俄羅斯也說我不出口了，為什麼？因為國際條約的關係，最近他也不出口。中國現在要進口的2個對象，一個是俄羅斯，一個是卡達，都進不來。中國自己本身1年的產量大約5000噸，其實佔比大約不到2%而已。那你現在這最重要的問題是，直接影響到的是誰？是日本。而且是日本最大的設備製造商，叫做東京威力科創。對，
東京威力科創沒了氦氣啊，他啥也不用幹了，他啥也不用做了。中國在今年把氦氣正式列入什麼？正式列入戰略資源。你會想到，都是那17種稀土啊，重稀土才是戰略資源啊，怎麼連氦氣都變成這個戰略資源呢？因為它在半導體的制作過程中，它占有那麼重要的地位。如果今天日本拿不到這個東西，它又要回頭向我先跟各位講啊，氦氣裝上 LNG 船的過程要好幾個禮拜，不是你裝到桶子裡面，然後貨車一運過去，然後上船就好了，沒有那麼簡單。氦氣因為它非常講究穩定性，所以說它光是從產地到裝上船，它是要好幾個禮拜的時間。所以氦氣這種為什麼它能夠被叫做戰略資源？所以為什麼中國一宣布不再出口，你知道，當地氣體股啊，深圳 A 股氣體股馬上飆了好幾個指數，所以大家就看到像這種東西，其實老實講一句，對於韓國也有影響，對於日本也有影響，但對於日本的影響是最大的。所以中國在很多方面之間，老實講一句，雖然它不是主要生產國，可是長期以來所扮演的角色非常重要。那日本現在威力科創因為沒有了中國的來源，它又要再尋求其他國家，卡達、俄羅斯都不可能，回頭找美國，成本是從中國進口的3倍以上，怎麼辦？沒有人知道怎麼辦。大家就知道說，跟中國人做朋友、做生意其實很重要。好，我們剛剛講的都是這個 EUV， 還有包括了氦氣對於這個先進製程的生產的一個重要性。但是呢，大陸也現在考量另外一條路了，就是說，如果今天 EUV 設備一直被卡關，或者是說拿不到氦氣等等，會有許多的問題，所以他現在也想到說，我們可不可以不要用 EUV， 也可以生產所謂的先進製程？於是呢，中國大陸又走了另外一條路。現在來看到的是這個中國大陸的企業叫做元極微科技，它啟用了全球首條2D 半導體的試產線，這一次利用的是2維材料技術，在不依賴 EUV 的狀況之下，可以打造5奈米等效的晶片。他還喊出未來5年挑戰1奈米。現在呢，艾斯摩爾可緊張了，他說：“好，沒關係，美國不讓我賣 EUV 給中國，那是不是我們可以維持包括銷售 DUV 還有它的售後服務呢？”艾斯摩爾現在非常的緊張，艦長又怎麼看？首先，中國所有對科技發展哦，你慢慢看多了，你就知道它通常是雙軌並進。第一軌就是正常的方法，好比說晶片，我們是照這樣子去做的，經過這個那個的什麼。那個什麼 EUV、DUV 的光刻機啊，這是一種正常的方法。我依據這個全世界的這個科技，我慢慢在後面追。還有一個方法就是，他找一個不同的材質、不同的手段，就是我能不能夠做一個創新？如果可以，就好像我們的這個當初攝影的一個膠片、一個數位，那就真的是整個的推翻這個技術了。那這一次他提出的這個2維材料啊，不是他現在想到，他已經想了很久了。就好像濤定律，那是已經真是10幾年的這個研發的結果，多少人在那個投入的。2維材料也是一樣，2維材料跟傳統的晶片的3維材料，它就是更薄、更柔、平整，而且低工。你光聽到這些東西，你就知道，哇，也不容易脆。所以它的如果成功，那是一個不得了的。但是當他說出來的時候，代表他已經有所想法跟認為它可以大概大致成功的，然後至於這個叫光刻機啊，是大家都一直很好奇，我一直最好奇為什麼光刻機這麼難。後來我才研究的結果才發現，因為那個鏡片，全世界最好的鏡片是蔡司的那個鏡片呢，就是當那個東西要透過它，你不能光變形，然後縮到很小的時候還是維持一樣。那個技術非常高，但是大陸也在朝這方面發展。目前除了這種像這種叫做光刻機的，那個是太尖端了，其餘的消費級的，中國已經追過去了。那至於阿斯摩為什麼會擔心，你知道？因為中國一旦做出來，就變白菜價，就賺不到錢了。這是他最擔心的，不是你追過我，我也有市場啊。但是對不起，那個價格整個就會跌下來。好，謝謝艦長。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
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